马路上出现天坑，施工单位抽水抽到一半，下一秒大片柏油路瞬间裂开，再度陷落，就连旁边的三角锥也跟着一起掉进天坑里。工程人员见状，赶紧冲上前，要先把水管拔起来。地下裸露出一大片积水，就怕再度塌陷，工程单位赶紧加派水泥车到场，紧急展开灌浆作业。不过车道上怎么会出现大天坑，还持续塌陷，造成坑洞面积再扩大？它突然陷下去吗？还是？对，村长有过来看，那边应该是自来水，然后那个爆管爆掉。天坑的地点位于新竹县姓氏国小前的斑马线旁，四号早上七点多，柏油路面突然塌陷，出现大坑洞，底下还疑似渗出水。湖口乡公所第一时间派人员到场勘查后，却没有发现地下有管线受损，瓦斯公司检测后也没有发现漏气情形，是怀疑跟这个台电他在施作这个大潭是这个湖口配电线的前度工程作业有关，那这部分我们还要后续再去做一个确认跟厘清。工程单位出动探地雷达，希望侦测出塌陷原因。原来路面会出现坑洞，可能跟台电的工程有关，才会连带影响到路面结构的稳定。好在工程人员加紧维修，在中午之前就成功让车道恢复正常通行。《镜新闻》张建文、阮永琪采访报道。立刻下载《镜新闻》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